中央气象署今13日晨5时29分，针对台东县兰屿绿岛发布台风强风告警，杨柳台风将出现12级平均风或14级阵风以上风力。岛上也有国小老师严子玉抛出窗外狂风横扫影片，他说很恐怖，但兰屿每次遇台风都是这样，只要大家好好待在家里，相信应该没事。